Go to gate 4. We have an emergency. Okay, got it. 心宽神怡助人的瞬间。熄灭这盏街灯，不惧冷与风。夜夜桑桑。这个红衣啊，有着沉鱼落雁之容，闭月羞花之貌。赛过七十，比过貂蝉，胜过昭君，气死玉环，那是纤腰糯糯，玉腿修长啊。在这个花样滑冰的冰上翩翩起舞，舞起来时是花蝴蝶，停下来时是蝴蝶花鹤。玉簪花乌云乌青卷盘龙，墨根扎条红绒花的绳，桂花油茶青丝墨菊花的色儿，压鬓的金花黄澄澄，柳叶花的弯眉弯又细，葡萄花的眼睛水灵灵，悬铃花鼻梁，樱桃花的嘴，玉米花的泥牙口中盛，元宝花耳朵，灯笼花的坠，丁香花的排环耀眼明，伸胳膊就像是白莲花的藕，食指尖尖像梅开花的葱，坐下好似骑一匹桃红花的马，绣绒花的大刀单手琴，论模样比划花五色儿，论花样滑冰的本领，那在世界当中当属第一。Next。อยากได้แฟนแบบโหดๆแบบโพสโสดแล้วก็โดดถีบอะเผาบ้านด้วยนะยังชอบอ่ะ连着1、2、3Next。的确是个好玩意儿，但是这玩意儿啊，也没必要把它看得太重啊。虽然我不是很富有，但是这点钱对于我来讲，我还真就没把它放在眼里啊。我一般我都放兜里。哎呦我的妈！春叶问。教一下大家怎么撩妹儿啊！你好，美女。你好。一个人吗？啊。你信不信我不用嘴可以亲到你？我不信。赌10块。20。好。我去，你不是不用嘴吗？是啊，所以我输了。你钱。Next。Next。慢点，踩刹车，踩刹车，踩刹车，慢点！完了，慢点，踩刹车，踩刹车，踩刹车！咋刹车呀？我不会刹车。王看我不会刹车。面对疾风吧！我送你离开千里之外，你无声黑白。Next。长白山第3交通委提醒您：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行车不规范，亲人2行泪。准备出发。天零下39度啊！Next。
这个雷克萨斯现在多少钱回收？卖了啊！这什么玩意儿？哎呀！你怎么这什么？这也太过分了！你给我唱个嘛，给我唱！哎呀，他是我爸！我操！他是你爸，你爸来了，你们是你爸来。请问你最害怕哪个人给你搓澡？刘若英。为什么呢？他说，有些人一旦错过，就不再。一旦错过就。牵着你的手，走在繁华街头，就像在那童话世界。Next， 我说你学的游戏啊？不玩，你昨天怎么输的呀？手下败将。我要是输了，我今天晚上主动上你那屋报道。我要是赢了，你给我点零花钱，行吗？好吧，来吧。开始了啊！50加50等于100。50加50等于100。100减70等于20。100减70等于20。你体育老师教的呀？那怎么就能等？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呀，给钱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我发誓，今天给我老公500块钱零花钱，如果不给，天打雷劈。在这等我。给我点零花钱。我是沈腾，还有一阵，和该下车的时候我会吱一声，看见你我默契的时候到了，吱，快到站了，吱，拼命吱。到了距离停车场。Next， 见过你吗？瞅，一直瞅我。喜欢上你了。搁家没觉得啊，一来商场啊，死的魅力有点无法阻挡。快走，老弟，你快走。没死球，往那一拍，胳膊还抱上了。喜欢就大胆出手吧，小伙长得挺滋棱的，要个微信爱情不就来了吗？哎，过来了。你好，大姐，我看你瞅半天了，我们店有个亲子套餐，过来尝尝。我妈都不爱吃这个东西。Next， 王姐，你让我没不让你赔。好，没问题。我来看到。下来。它这个灯光很昏暗，白天从来都是关门的。我想看看里面长啥样，是什么东西？哟妈呀，吓死我了！有个人。这一号危险。他不是一边身上了，他也是挨着给的。我操，在香肠吃出了口香糖，还是嚼过的，我操！Next， 有些人爱到忘了形，结果落得一败涂地。我明白，会有一颗心在远方等我靠近。我要。什么情况啊？质量这么差吗？这里这么大个洞没看到吗？你没问问商家什么情况？这是？我问了。那你发照片给他。我发了。你拍什么样子？我看。哦，那他怎么说？他说他没看清，让我再拍2张发给他，怎么办？
能不能像别的女孩子一样温柔一点点啊？别的女孩子怎么温柔的啊？刚才有对小情侣买菜哦，那个女的说，老公，晚上我们一起去看电影好不好呀？你看人家多温柔。那我也会啊。你会啥？老公，等一下你来看到好不好？晚上你回家做饭洗碗好不好？这个月零花钱减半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 ？Next。哎呀，我这现在怎么老开呀？哎，真的是。哎，小飞啊，什么情况啊你？怎么？你偷拍老板啊？我没有啊。你没有，你手机都在这儿，你没有？我真的没有。你们相信我呀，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你跟我来趟办公室啊！来拍呀！啊！拍呀！不拍了。手机没电了，我这有。啊！拍呀！不拍呀！不要。啊！我有女朋友。哎，我不亲，我就是玩儿。亲我一口。你有吗？我也有女朋友。哎，我也不亲，就是玩儿。亲我一口。哎，你有吗？老板买单。帅哥你好，你这边打完折一共250元。我是女的，什么眼神？不，我说你是男的，你就是男的。我是女的，女的你看不出来吗？什么眼神？今天我们店里男的打5折，女的不打折。是吧？对，我是男的。Next。政委提醒您：道路千万条，安全第一条。行车不规范，亲人两行泪。准备出发。今天零下39度啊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